一个男人跪在长沙闹市里乞讨，他来长沙看病掏空了家底，现在只想讨一张车票钱回老家过年。来往路人见他可怜，纷纷伸出援手。可没过一会儿，他便换了身行头，点着乞讨的钱逍遥快活。这男人萧良中算是个职业骗子，每次讨钱后都是潇洒的烟在口酒在手，病号服是他花钱租来的，卖彩用的纸是他找杂货店老板讨来的。而他之所以会在一众工作里挑中乞讨，则是因为你抢不敢出去抢，你偷不敢去偷，犯法的事一抓到不得了，是不是要坐牢？不是坐牢就拘留，我愿意讨饭。第二天，萧良中故技重施，再次换上病号服在街上卖惨。不过一个环卫工已经眼熟他了，就算你是真的缺钱买票回家，那如今箱子里的钱也早就够了。要是够我头了砍下来。怕要饭的生意被戳破，萧良中只能当着大家数起了钱。是够了，两千多。萧良中瞬间变脸，见好就收。这一大叠钱仅仅是他半天的收入。而那张写满苦命身世的纸没了利用价值，也成了马路上的垃圾。随后他来到桥下的乞讨窝，大方地付了病号服的租赁费。等换上自己的衣服后，经济自由的萧良中可谓是潇洒无比。事实证明，他没有看错这一行的潜能，轻轻松松便赚到了普通人一天的工资。而当该片导演问起什么时候去买票回家时，萧良中却说自己没有身份证，然后煞有介事地去了公安局。可由于长时间的社会边缘化，他的信息已经彻底和谐。不是79年的。从派出所出来后，萧良中也是相当的无奈。你藏他甚至查不到，不可能呐、我又不说假话，又不骗人，我一定要回家。我奶奶80多岁了，你开玩笑？尽管萧良中嘴上说不骗人，可这三个字几乎是他最常说的口头禅。我骗你的，我这个人不觉得太厉害，我觉得不太灵的。就这样消沉了几天后，萧良中再次出现在镜头里。眼下已经是大年初一，尽管此时的火车站行人寥寥，不是乞讨的最佳时机，但萧良中却研究出了新的赚钱法子，那就是去拜年。拜年就有个钱，你没钱了，你肯定要跟人家拜年了。你飞到天桥上，钱用完了。用完了。他弄了一张财神像，挨家找那些还开着的店铺送财神。大过年的，为了讨个好彩头，大部分老板们都会掏出钱来。于是萧良中又赚了个钱包鼓鼓，拜个年人家会给。今天的生意干完后，萧良中回到火车站的流浪汉聚集点，开始向别人炫耀。不过其中一个流浪老人实在看不下去，指着他的鼻子数落他。别人愿意帮助我，我感激不尽，我记在心里，但是我不跪在门口掏钱，我不吃手门口掏钱。本以为萧良中至少会反驳一下，不曾想他竟真的悔过道歉，羞愧地低下了头。我对你不起，你对我不起，对自己不起，欺骗你自己。但我更觉得萧良中的悔过并不是真心，他只是把乞讨的演技融入了生命，蜕变成了真正的老戏骨。毕竟他平时也总把演员挂在嘴边，想当个演员一心一意。看着眼含热泪满脸愧疚的萧良中，老人的语气也不由得软了下来。说到这个老人，他算是长沙流浪汉圈子里为数不多的骨气人，即使有上顿没下顿，只能躺在水泥地上就着冷风入睡，老人也从未想过要乞讨，因为他一直觉得自己是长沙本地人，不能丢了这个城市的面儿，这是乞讨的底线。听旁边的人讲，由于饭店大都关门，很多流浪汉无饭可捡，每逢过年都要饿死两三个。老人对此也是无奈，他平时也会把食物分给其他人，但流浪汉饿死太正常不过了，所以他从始至终都靠自己的双手捡拾废旧塑料瓶养活自己。而经过兢兢业业的努力，老人也终于赚出了一个炉子的钱，得以在大年三十这天吃上一顿热乎的饭。可在这个合家欢的节日，老人又何尝不想团圆，跟自己的三个孩子相聚呢？但偏偏的家里的子女不管他，因为两个女儿认为他从小重男轻女，那母亲现在的养老就应该由儿子来负责。小女儿就不知道我留到什么地方，大女儿知道我再婚，不管他有没有来看我，我就高兴，他看都不看，他可能说是我这样丢他们的脸。而谈起女儿对自己的所作所为时，老人却从不怨恨。而除了一双女儿不愿见他，仅剩的儿子也因为犯错被抓进了监狱。他还有多久才能出来呢？没判，我也不知道。因为没有身份证，老人连房租最低的低保房都没法申请。有好心的公职人员主动提出想接他去养老院安度晚年，
至少有瓦遮头，能吃饱穿暖。可令人意外的是，老人想都没想就拒绝了，因为他害怕儿子出来以后找不到自己。这些流浪汉在长沙这座繁华的大都市里迷失，却也在这座充满人情味的城市里感受着志愿者们的无限善意。真没想到今天三十晚上在长沙吃饺子，我走这么些地方啊，没有这个事儿，没有这个事情。不仅仅是饺子，红包衣服也是一样不落。在部分人眼中，这待遇甚至好过在首都。别的省啊，根本就没有这事儿，就连北京都没有。这位刘大爷所言并非空穴来风，与别的流浪汉被迫流浪不一样，刘大爷是主动加入这个阵营，并深切热爱这一行的人。而对于这个圈子，他也有一套自己的交友哲学。在我们当中啊，没有真正的朋友，在哪能交真正朋友呢？在部队里边，在战场，还有呢吗？又是在监狱里边。虽然儿女健在，也有落脚的家，但刘大爷却觉得家里不自由，保不住哪天一命呜呼，恐怕连尸体发冷了都未必会有人发现。这个儿子他妈的一有老婆了，他都忘了爹娘了。与其待在一个冷清的家里，不如多出来走走，把年轻时没转过的地方都去个遍。看到这儿，你肯定会以为这老大爷财力不一般，否则怎么可能随时就来说走就走的旅行？然而你可能不会想到，刘大爷骗钱的业务能力不比肖良忠低，甚至更胜一筹。肖良忠是薅路人的羊毛，缺点是不稳定，被人眼熟以后就骗不到钱了。而刘大爷是直接薅政府的羊毛，哪怕薅了一次又一次，公职人员也拿他没办法。每个城市都有一个专门的救助站，就是为了给回不起家的流浪汉专门提供援助的圣地，而刘大爷则是这里的常客。他每次都会大摇大摆地走进去，然后颐指气使地命令工作人员给自己买上一张去往不同地方的车票，因为他年纪大，基本没有人敢杠他。但救助站今年推出了新的规矩，对于刘大爷这种高龄老人，他们有义务要亲自开车将其送回家。不过刘大爷说什么都不肯，坚决不接受护送，只要车票。将文件递到他手上，刘大爷也不管那么多，直接撕碎，今天不给票他就不走。看他耍疯闹事的模样，工作人员心知肚明，可他却并不能拆穿。但是他们就是钻了这个政策的空子，知道吗？好逸恶劳，好吃懒做啊。而让刘大爷的奸计得逞，终于拿到票后，他还不忘得了便宜卖个乖。站长说话他妈都痛快的。顺便再多顺点方便面。多一点啊，领导。出门的瞬间，他立马去了火车站，把车票退了50块钱。这下你知道他为什么一定要票了吧？刘大爷随后买了一大锅炖肉，请流浪帮的兄弟们大吃一顿。事后，他还不忘对长沙给予最高的评价：长沙这个地方，老百姓啊，人民啊，对这些打流的啊，还挺关心。这我亲眼看到的。刘大爷基本全国流浪了个遍，等过完年，他打算再去拉萨混一混，反正买票都是零元购。春节之后，之前被流浪老太太教育过后的肖良忠，不知是不是真的诚心悔过，跑去找之前开除了自己的厂子求情，想重新回来干。我又想到你那里干，行不行啊，老板？我这酒就不喝了嘛。尽管老板不喜欢这家伙，但一想到他之前干活的时候，除了喝酒误事，好像真没做出过什么过分的事情。恰巧肖良忠的工钱也不多，一个月2000块，于是老板决定再给他一次机会。而肖良忠也信誓旦旦地在导演跟前保证，自己这一次绝对管好自己，绝不再喝酒误事，他是真的不会骗人了。不过这话你听听就得了，因为保证刚一说出口，肖良忠后脚就去又买了一瓶。这下他的无数次悔过成了整部纪录片中最大的谜，而他的演技也足够让这部纪录片写入北影教材了。而话说回来，像他们这样的其他许多流浪汉们，其实都对自己留在流浪帮有着充足的理由，到底是真是假就需要自己分辨了。就是跟我老婆分手以后离婚了，就痛苦要8年了。这个是跟妻子离了婚，整整8年都没从打击中走出来，一蹶不振的他选择继续在流浪中醉生梦死。那你儿子知道你现在的情况吗？哎，我没让他知道。而这位父亲是为了供儿子在国外读书，不惜变卖了房产，无家可归，不得不待在这儿。外面好过一点，早晨就像那天一样，跟晒倒了游泳服，在家里死了也还不知道。这部拍摄于2013年春节期间的纪录片《编程》，镜头语言拿捏得非常到位，对人物的刻画也相当精髓。从一开始精英视角的同情，到发现真相后的批判，再到最后的包容理解，可你应该想不到，本作是出自一个尚未毕业的大三学生之手。这也仅仅是他们的一个作业。主创在与流浪者朝夕相处生活了一个月后，了解了流浪者的真实生活状态，也用镜头还原了流浪者作为人的存在。
导演陈一宪希望通过此片能让更多人了解生活在社会底层流浪人员的真实生活，而这部充满人文关怀的纪录片最终从2000多部参赛作品中脱颖而出，接连斩获了一系列电影节的奖项。编程也让观者在无奈和感动之外展开对人性善恶、生活诉求以及社会福利制度等问题的辩证思考。他们之所以成为流浪者，也许是因为很多原因，除了有难言之隐的一部分外，像肖良中这样的人则是不敢走出舒适区，他们做的最勇敢的事情就是选择不勇敢。他们选择了在一个没有人给他们压力的陌生城市，一天天的过着心理上也更舒服一点的生活。在流浪者颓废表情的背后，隐藏着一颗颗脆弱的心。站在心理学的角度分析，看得出他们还有一点精明的算计，因为只要没偷没抢，没有伤害别人，警察就不会来抓他们，所以他们可以肆意的堕落而不用遭受道德压力，这就是他们这个群体的特权。他们习惯性的欺骗，将我不骗人作为口头禅，只因流浪者的生活中欺骗是非常普遍的事，毕竟那样可以让生活过得更舒适一点。这个世界喜欢内心强大的人，可脆弱的人还是要生活，哪有那么多人可以克服迎面而来的所有困难，总有人倒下然后永远被裹挟在舒适区里。一目十影，与你共赏经典。喜欢的朋友别忘记点个赞，我们下期再见。